台铁在南台湾推出了铁道之旅，从屏东潮州搭乘列车到南方首站，但是由于这行车距离不到两公里，再加上是一次购买来回票120元，被批评太贵了。游客搭乘园区小火车，有乳牛作陪，沿途还能饱览明媚湖景及多种候鸟栖息。台铁第六条观光支线屏东潮州南方小站是国内第一座活的铁道文物馆，7月8号才开始试营运就出现负评。有游客反映，从潮州站开到南方小站距离1.9公里，时间大约5-6分钟，限定只能买来回票120元，不止贵而且不合理。看那个数字上面可能稍微是比较高一点，半强迫的购票方式让游客反感，其实也是有不少正面评价，觉得不会很贵啊，台铁至少比较安全一点点。原来120元的来回票包含这瓶季节限定价值90元的气泡水，100元入园门票打8折，还送100元抵用券，园区店家也会配合优惠活动，等于是说入园门票是80块，之后我们还会再给他一个100块的一个抵用券，那等于就是免费入园的一个概念。吃的喝的1人折50，1人折50啊。餐厅用餐的话100折100。南方小站专属列车目前只开放假日搭乘，未来正式营运后，有望推出单程票，减少争议。记者林安平，屏东报道。